有网友进前伫咧台中的屈拉寿司食饭，看到囡仔竟然甲这洗过来寿司配喙烂，而且伊的这老爸拢无甲伊阻挡，感觉真太过。屈拉寿司对外发出声明，强调若准发生类似情形者，这店头会随停止营业，也若一寡寿司呢，也拢会全部倒掉。 有网友去台中的屈拉寿司食饭，刷翕到这相片内面的囡仔目睭是一直看开店寿司，但是伊唔是要摕寿司来食，竟然是对开店寿司来配喙烂。太恶心了吧？不对，不好的行为。我觉得观感很差吧，然后就是觉得家长教育不好，我就跑走了，我不敢吃了。 看到的民众是翕相发伫网络，只讲这个囡仔是对5盘寿司来配喙烂，有够太过。伊的爸母伫边仔嘛无主动，一直到囡仔看到有人在录影才停。甲店员讲，店员嘛无积极在处理，互民众是食袂到。对这屈拉寿司回应讲，收到消费者的通报了后，店员有随确认人客含商品的状况，但对应无够好，因是真失礼。后摆若拄到这种状况，会随停止营业，报废转台的物件，等开店联拢清洁消毒了后，才会搁营业。 处接获通报后，将派员在营业时间前往了解，重点包括了餐点供应的流程以及品质管控、供餐环节器具的清洁与消毒等项目。另外，一并辅导业者加强巡检。台中市政府的食安处会派人去了解，若超有疏失的要求限期改善。只是讲开店寿司红乌白母，唔是第一摆啊。今年才北出伫日本的寿司路，有高中生去钱导游馆啊，服务公司的市值37亿随无去。伊当阵日本的寿司路搁暂停开店，一直到今年热天才恢复。如果要是一直持续发生所谓类似这样的所谓的卫生环保，或者是消费者他一个所谓的不自治的行为的话，甚至有可能会导致就是未来这个回转寿司的形式会有很明显的改变。例如说，它不再以消费者自取的方式。专家建议，开店寿司的业者若想要顾卫生嘛，顾提餐的利便，会当加派人力去巡检，也是加入 AI 去监测。民众嘛爱做伙来阻止这种乌白母的行为，才袂有人搁去模仿。记者综合报道。